位同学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先检查自己的麦克风是否已经关闭，谢谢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命。彼来曾尽未成魔，今日分明虚口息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水影浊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知我不能，摩尼珠神不是。如来常理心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，常独行，常独步。达者同游涅盘路，调虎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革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。利物因机终不宁，三生是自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。把火烧天徒自疲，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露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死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。定慧圆明不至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。寻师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雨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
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住深山，住然若，前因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寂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，如尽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部金环名利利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杂空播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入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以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以月摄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物崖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之莫得。莫使说实色，有人大师们开无用色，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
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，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寺朝西市，第一家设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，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化解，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无杂树，欲命生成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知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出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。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。空拳指上生实解，直指为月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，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着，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敛终不坏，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，狮子吼无畏说，身兼懵懂不提答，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诀。有2比丘犯银沙，玻璃银光真罪劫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
四世供养感辞饶，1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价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有大不小节，莫将大象不不了有理兔径霸，大物不拘小节，莫将管剑棒长长，为了今为君绝。真经弥勒救苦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誓不回轻。灵宝一如山地，前后印证靠山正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是川往桃心，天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，雾即土，悔不安宁，亲在人天。华母9连正教归上圣，他老母春收元东北两极，混古测海中央，老母上下天，无影山前。儿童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，用十念佛来佛去高升，西来白杨香儿点化成，每日至心常执念，三灾八不来，成佛请礼拜，常知聪明智慧心，都听邪不说话，劳念无声，上下天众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下天宫，各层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经，三观大地悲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天来救世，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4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钦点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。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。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
重阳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结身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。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候，一后再后三后四后后六后七后八后九后10后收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王佩仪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岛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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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后学习导读到这边，谢谢，感恩，各位晚安。谢谢学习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，大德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，明天见，晚安。晚安，前贤们晚安，优秀的前贤们晚安，组长晚安。组长晚安，优秀的前贤们晚安再见晚安，连前贤晚安领任晚安，组长晚安，感恩护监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洪领任晚安，连前贤晚安。